来关心发生在新北市泰山的悲剧。新北市泰山昨暝发生一件离奇的命案，警消人员接到消息，讲明志路有一间人家厝，有一个查甫人讲想要开，想要到冲入门的时，找无这个查甫人，却是伫房间发现一个11岁甲一个7岁小姐弟啊。钉死伫顶下铺，两人明显已经死真久啊，规身躯拢反乌钉去啊。警方初步的判断讲，死因是猝死的，正在积极追查因老爸下落。专家是表示讲，依照儿童权利公约，囡仔毋是父母的私有财产，生存是囡仔上个基本的权利，任何人拢应该保护因成长，嘛呼吁民众，若是发现讲有可疑的家庭，应该赶紧通报。公务外面威风所线，警方出入日，因为消防队接到通报，有人疑似自杀。但入围了后，无找到要自杀的男子，发现到两具囡仔的尸体，倒伫房间内，已经死几啊点钟。初步的勘验是没有勒痕了，那当然目前只能够大概初步研判，大概是这个窒息而死，因为他手机都关机了，所以目前是没有。这件命案发生在2暗时7点外，新北市泰山一栋公寓，厝边议论纷纷。因为事情并无看出什么奇怪所在，监视人员采证了后，发现门窗无破坏痕迹，嘛无侵入现象。警方怀疑是囡仔老爸猝死的，但是爸爸人唔知去向。那目前完全是这个锁定父亲有重嫌，那所以才会今天特别提出这个呼吁，希望这个他父亲能够主动来到案说明厘清。初步研判经济并无困难，厝是阿公买，这段重新装潢。但奇怪是，爸爸失踪前还佫领2万块，伊的证件甲提款卡拢留伫厝了后，都无看人。囡仔的父母结婚10冬，2018年2月离婚，囡仔是轮流予父母带。平常时爸爸是带查甫的，查某囡仔甲妈妈做伙带。礼拜日是家庭日，妈妈要甲查囡仔接回来，却联络袂到人，通知阿公，才发现悲剧。真的有听到家长有提到，好像有疑似轻生的这些念头，先不要立刻告诉他说，哎，你就不要这么做。我们先透过这样一个比较能够陪伴、倾听的一个角度，去听听看这些面对轻生的人，他们遇到了什么困难。专家呼吁生存权是每一个囡仔上基本的权利。囡仔毋是国家，或者是父母的私有财，任何人都应该爱予因好好啊成长。提醒民众，若是发现可疑的家庭，应该爱主动通报，避免不幸的事件搁再发生。